很多人只知道挖掘机能够左右旋转，却很少有人知道几十吨的上半身居然是靠一圈小小的钢珠撑住的。这个零件就是回转支撑。挖掘机转头的时候，钢珠沿着环形轨道滚动，沉重的机身才能够灵活转动。一旦钢珠或者轨道磨出凹坑，没转到这个位置，就会发生撞击，机器就会出现抖动，还会不停传出咔嗒咔嗒的异响。遇到这种故障，工人就要把整套轴承拆卸下来，运回车间检修。先把堆积多年的旧黄油和脏污全部刮除干净，再找到外圈上隐藏的小堵头，这个小孔就是钢珠的拆装填口。取下堵头以后，工人慢慢转动外圈，老旧钢珠就一颗一颗滚落出来。仔细检查轨道磨损状况，再按照原来的次序把新钢珠和隔离件依次装回去。最后封好堵头，一边转动轴承，一边加注新润滑脂，检查确认没有松动，只有转动顺滑，不晃动不卡壳。这台钢铁大家伙的关节维修才算彻底做完。